再来关注，六名我国公民昨天凌晨在泰国双溪哥勒镇一家酒店遭到泰国警方逮捕，并且呢在房内搜出了疑似马丸，而这六个人据料明天将会上庭面控。另外，吉兰丹道北县的警方则是在马泰边界捣破了贩毒勾当，起获市值324万令吉的马丸，不过两名毒贩却侥幸逃脱。来看一组社会消息。六名我国公民涉嫌拥有6000多颗的马丸，在酒店内遭到泰国警方逮捕，当中一人是吉兰丹的歌手。根据消息人士指出，这六人预计在泰国时间明天早上9点将被押往纳拉提瓦法院提控。与此同时，五级阿曼毒品罪案调查部总监拿督许国镇发文告指出，五级阿曼和吉兰丹毒品组正在和泰国警方合作，全力调查六名涉案人的背景，以确定他们是否与毒品集团有关。许国镇补充，警方暂时不能断定泰国当局充公的马丸是否会通过非法渠道运进我国，警方将会提升所有非法渡头的监控，以拦截一切违禁品包括毒品流入我国。至于在吉兰丹州，有两名毒贩为了躲避警方检举，抛下2个大箱子，并且惊慌逃跑。吉兰丹道北普通行动部队东南区行动指挥官拿督尼克罗斯指出，昨天晚上10点在甘榜劳务执法时，发现河边有两名形迹可疑的男子。警方调查发现，盒子内装有重达25公斤的216000颗冰毒，市值324万令吉。这些毒品像是从泰国走私入境。目前警方援引1952年危险毒品法令第39之B贩毒罪名调查这起案件，当局也将这批毒品暂时移交给道北警区总部毒品犯罪调查组展开进一步行动。